Hello， 大家好，我是岑志雄。今天带了两只股票上来，希望可以帮助大家。第一只跟大家讲的股票就是神威药业，编号2877。神威药业的主要业务就是研发制造和买卖中药的产品。它呢在早前就公布了截到2019年9月底止的9个月，即是头三季的未经审核的一个报告，咁里面咧营业额咧就人民币20.5亿，同比增加4.6% 嘅，咁分别咧就系注射液产品嘅营业额咧减少7.1% 啦，去到人民币嘅9.53亿，软胶囊产品嘅营业额咧就增加咗5.7%，去到人民币3.51亿，火粒製產品的營業額咧就減少3.4%，去到人民幣2.59億嘅。咁中藥配方顆粒嘅產品嘅營業額咧就增加咗67.6%，去到人民幣3.77億嘅。其他製製產品嘅營業額咧就增加1.9%咧，去到人民幣嘅1.1億。咁以產品劑型嘅分析啦，咁注射液產品、软胶囊产品、火粒剂产品同埋中药配方火粒产品咧，分别占集团嘅营业额咧46.5%、17.1%、12.6% 同埋18.4% 嘅。嗱，咁佢而家嘅市盈率大概系11.467倍啦，咁股息率咧都有4.586% 嘅。其实股值咧，都尚算吸引。咁个目标价可以睇翻9蚊啦。指算咧設喺7.63。嗱，咁我哋睇埋個股價圖咧，其實呢一隻神威藥業咧，佢股價大概喺2019年嘅8月中旬咧見底之後，去到大概5.5元嘅水平咧，咁其實都不斷反覆上升嘅啦。咁而家最新已經去到超過8蚊嘅水平，咁可以見到就係話呢一隻股份。佢嗰、個升勢咧都唔錯嘅，有興趣咧可以留意翻。好啦，咁跟住另外一隻帶俾大家咧就係偉能集團，咁啊編號係1608嘅。咁偉能集團做啲咩嘅咧？佢主要業務咧就係利用自主系統設計同埋集成嘅能力咧，去設計集成銷售燃氣同埋燃柴油發動機式的發電機組和發電的系統。集團在2019年中期錄得收入增加 10.5% 去到 12.034 億，其中 SI 業務的收益就是 6.888 億， IBO 的業務的收益就是 5.146 億，分別增加了 6.4% 和 16.4%， 毛利增加 6.2% 去到 3.97 億，毛利率就 33%， 税息折旧及摊销前的利润，即是 EBITDA 增加 2.9% 去到 3.573 亿，股东应占日利 1.427 亿，同比下跌了 8%， 主要原因就是融资成本的增加和其他收入和收益减少所致。大家可能会问，为什么盈利倒退都会推介这个股份呢？有原因的，以后会继续介绍。集团日前公布缅甸电力和能源部旗下的 Electric Power Generation Enterprise 宣布了集团和一个战略伙伴组成的联合体为三个液化天然气的发电项目招标中了标。另外集团为一个管道天然气项目招标亦中了标。當中涉及920兆瓦的發電項目，較公司現時的總產能還要高。預計2020年上半年會投入商業運作，相信可以鞏固它在緬甸和亞洲分區 的業務的發展。現價市盈率31.22倍，周息率 0.747%， 上望 3.36元，止損蝕在2.34元。咁我哋見到個股價其實近期都有少少升幅，咁有興趣可以留意翻啦。好，咁以上就係今集嘅內容啦。咁多謝大家嘅收睇啦。咁如果大家對我其他嘅評論有興趣嘅咧，可以去秒頭搜尋翻我名，我係岑志勇。